孩子睡觉鼾声震天还张嘴呼吸，别当成睡得香，这可能是腺样体肥大发出的紧急信号。最新流行病学调查显示，中国3岁至10岁儿童中，超20%存在不同程度腺样体肥大，每5名患儿里约1人需医疗介入，而家长往往因忽视早期症状耽误干预时机。腺样体藏在鼻咽顶后壁，本是儿童免疫系统的前哨站，而至6岁增殖最旺盛，10岁后逐渐萎缩，可一旦被反复炎症刺激发生病理性增生，就会变成阻塞呼吸道的拦路虎。首个最明显的信号就是鼻塞，这是腺样体肥大的核心局部症状。肥大的腺体和堆积的分泌物会堵住后鼻孔，若合并鼻炎或鼻窦炎，鼻塞会更严重。孩子说话时会带着浓浓的闭塞性鼻音，就像鼻子里塞了棉花。很多家长以为只是普通感冒，却不知这鼻塞背后藏着更大隐患。更隐蔽的警报藏在耳朵里。腺样体的位置紧贴咽鼓管咽口，增生后会直接压迫这个通道。加上鼻咽炎发作时黏膜肿胀，鼻咽部的细菌和毒素很容易逆行进入中耳，引发分泌性甚至化脓性中耳炎。孩子会频繁捂耳朵说闷痛，看电视时总把音量调大，对呼唤反应迟钝，这些都是听力下降的表现。部分孩子的耳部症状甚至会比鼻塞更早出现，却常被误判为注意力不集中。咽喉和呼吸道的不适也会接踵而至。腺样体产生的分泌物会顺着咽喉往下流，持续刺激呼吸道黏膜，导致孩子总清嗓子、咽部发痒，还会引发阵发性咳嗽，严重时甚至诱发支气管炎。这种咳嗽往往晨起或夜间加重，用普通止咳药效果甚微，因为病根在鼻咽部的腺体而非气管。最让家长崩溃的是睡眠中的异常。腺样体肥大是儿童阻塞性睡眠呼吸暂停低通气综合征最常见的病因，孩子会鼾声如雷，且鼾声中夹杂着频繁的憋气，呼吸暂停时间可能超过10秒。夜间会大量出汗，频繁翻身惊醒，有的还会磨牙、遗尿，这都是气道阻塞导致缺氧的表现。2024年自然综述的研究证实，长期缺氧会扰乱大脑神经元代谢。2025年儿童神经病学的纵向研究更显示，缺氧持续超6个月，学龄期孩子注意力缺陷多动障碍评分会比同龄人高出40%。比睡眠问题更难逆转的是腺样体面容。长期张口呼吸会改变面骨发育，让上颌骨变窄变长，硬腭高拱，牙齿排列紊乱外翻，嘴唇变厚上翘，下颌下垂，鼻唇沟变浅，孩子的表情会变得呆滞缺乏神采。这种面容一旦形成，即使后来治愈腺样体肥大，也很难自然恢复，需要额外进行颌面矫正，而4至6岁是矫治黄金期，错过后修复难度会陡增。全身症状则更像温水煮青蛙，悄悄侵蚀孩子的成长。长期缺氧和慢性中毒会让孩子营养发育滞后，身高在猛长期增速放缓，体重停滞不前。神经方面会出现反应迟钝、注意力难以集中、性情暴躁等问题，有的孩子还会频繁夜惊，这是因为睡眠质量差导致生长激素分泌不足，同时大脑持续缺氧影响了神经功能发育，这些损伤往往比身体上的变化更隐蔽却更持久。还有一个容易被忽视的信号是反复感染。腺样体肥大时会成为细菌的储藏库，导致鼻窦炎、中耳炎反复发作，有的孩子每年发作次数甚至超过4次。这些反复的感染又会反过来刺激腺样体进一步增生，形成恶性循环。家长若发现孩子感冒后黄绿色鼻涕持续超过10天，或耳朵反复疼痛流脓，就必须警惕腺样体的问题。值得注意的是，并非所有腺样体肥大都有症状。生理性肥大在儿童中很常见，只有当腺体增生造成阻塞并引发上述症状时，才属于病理性肥大。中华耳鼻咽喉头颈外科杂志2021年的研究指出，判断是否需要干预，关键看症状是否影响生活质量，比如是否出现持续张口呼吸、睡眠憋气、听力下降或面容变化等。2018年一项纳入5248例病例的荟萃分析显示，腺样体肥大患病率为 34.46%， 男性占 60.22%， 女性占 39.78%， 且父母至少1人打鼾的比例占 76.19%， 说明遗传因素也有影响。很多家长容易陷入误区，要么把孩子轻微打鼾当成正常现象，要么一听到肥大就恐慌要求手术。其实医学上有明确的判断标准，比如鼻内镜检查显示腺样体阻塞超过 70%， 或睡眠呼吸暂停低通气指数大于5次每小时，才需要考虑干预。资料显示，超60%轻中度患儿经规范保守治疗即可控制病情，无需手术。
但如果出现生长发育滞后、颌面变形等情况，就必须及时就医，避免造成不可逆的伤害。这些症状看似独立，实则形成了紧密的连锁反应。腺样体肥大导致鼻塞，进而引发张口呼吸，张口呼吸造成面容变形和口腔干燥，口腔干燥降低呼吸道防御能力，增加感染风险，反复感染又刺激腺样体进一步增生，同时睡眠缺氧影响大脑和身体发育，让孩子陷入健康恶性循环。只要及时识别其中任何一个早期信号，就能打破这个循环。可现实中很多家长要等到孩子面容明显变化或成绩大幅下滑才察觉，错过了最佳干预时机。了解这些症状不是为了制造焦虑，而是为了让家长学会科学观察。腺样体本身是孩子重要的免疫组织，2至6岁的生理性肥大是免疫系统在锻炼自己，10岁后会自然萎缩。但当它变成危害健康的绊脚石时，及时干预才是对孩子负责。那些被忽视的鼻塞、鼾声、耳闷，可能正在悄悄改变孩子的未来。而早发现、早评估、早干预，就能让这团小小的淋巴组织回归免疫卫士的本质，而非成为健康隐患。